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东盟视频，我是 Cindy。 荷里活影星尼哥杰曼被爆上个星期四乘搭私人飞机，由新冠疫情再度肆虐需要实施封城的澳洲悉尼来到香港拍摄新作。奇怪的是，包括尼哥在内至少五名人员竟然获得港府豁免检疫的礼遇。老老实实啦，港官不是搞笑到以为自己是汤告老师是吗？尼哥话噶嘛，前夫汤告老师是他的保护神，港官一日到黑为要外防输入，到头嚟尼哥就有保护神获准长驱直入。怕且之前豁免机组人员海员检疫程序，结果引爆第三波大爆发，这个大教训已经好像职业特工队的情节咁，在港官的脑入面 self destruct in 5 seconds，已经忘记得一干二净，否则不会有啲咁反逻辑、自打嘴巴的防疫安排。港官外防输入至少有两把尺，连专家都批评悉尼正爆发 Delta 变种病毒，港官咁做无疑是对防疫构成重大危机。多位立法会议员亦都质疑，咁样开咗个坏先例，系咪不公呢？唔好忘记，为港争光的运动员回香港都要坐疫监啦，港官今次的政治触角是不是低了一点啊？哈哈，有人以为港官曾经有过，或者可能会有政治触角，这件事你都不是说不搞笑。首先，中国卫生经济学会总顾问、前卫生部长高强早前直斥美英防疫决策失误，他认为与病毒共存绝不可行，中国人应该坚决清零。港官家阵变相开门一役，是不是想表达些什么呢？再讲十套来香港取景或者剧情涉及香港的西片，什么蝙蝠侠黑夜之神、哥斯拉大战金刚、香港不是拆斗就是指配被打的斯巴兰，再不是就是世纪战役里面传播沙士的温床，又或者工学机动队入面污糟邋遢、一街都是废水周到肥的落后城市，让人对香港是怀住一副什么心肠？你觉得呢？好话不好听，即使来到21世纪，但西片入面的香港和50、60年代苏斯往的世界生死恋相比是进步了一点的，即是香港不再只是得帆船，同埋女人不用再用孭带孭住个 B 嚟开工撑船咁咯。That's all。任何人以为西方电影人真系好重视香港啊，佢哋根本听唔明几年前喺香港取景《变形金刚四》入面呢句对白。How do you say get the fuck out of the way, Chinese？ 衷心希望今次澳洲人系例外啦。尤其是澳洲身为五眼联盟入面其中一个紧随美国佬起舞、贯彻执行反华路线的代表之一，加上港区国安法实施之后，西方国家大肆抹黑，嘿，话唔定澳洲人今次专登嚟香港取景是要歌颂香港呢？系咯，即管搏下咯，就好似豁免入境人士检疫咁，都是搏一铺啫嘛。冇事咪冇事咯，有事嘅话对港官嘅官位、人工、福利都冇影响嘅。何况现时中澳关系被形容处于自1972年建交以嚟最低点。中国国家发展改革委员会5月宣布无限期暂停中澳战略经济对话机制下一切活动。以港官嘅政治触角，唔系唔搏啊，不是不扑出来为澳洲人大开方便之门，看看做不做到中美澳之间的和事佬是吗？商经局回应尼哥豁免检疫的时候说尼哥来港有助经济发展，又说有关人士必须完成接种疫苗，到步以及留港期间要多次检测，要提交日程，要逗留在指定地点，有例外的外出要事先提交行程，强调不代表获豁免人士可以通街走。
莫讲打晒疫苗，照中招嘅大有人在。试问有边个语言艺术嘅天才会觉得荷里活影星会同你通街走啊？你当人无牌小贩咩？人哋荷里活影星唔使拍嘢，只会去 shopping， 嗰下顶瘾啊嘛！掌管卫生事务嘅食卫局局长陈姑娘仲搞笑，话坛嘢由商经局负责，又话得悉批准豁免嘅条件严谨，又话获批人数非常少，尽显卸薄本色。提提大家，大约两个礼拜之前，陈肇始喺抗疫记者会仲讲紧，全球疫情持续受到变异病毒株，特别系 Delta 变异病毒株嘅威胁。其傳染力比先前病毒株更強、更迅速，對疫情防控造成嚴峻挑戰。好了，家陣有人又正在爆緊 Delta 的悉尼嚟到香港，仲要免檢疫，拍戲亦冇幾可全程戴口罩。咁點樣確保萬一真係有人帶疫而嚟，環境空間唔會成為一個播毒媒介呢？可惜，面對一大堆跟衛生有關的問題，掌管衛生事務的港官竟然夠膽死大跳中層射博操，這件事不是我跟開，官場之內究竟有多少人崇洋媚外或者孔洋巨外以至黃皮白心，都很值得深究。當然啦，無論一波二波三波四波五六七八波，港官防疫从来都是外慈内张，对外国人好仁慈，对境内人懒紧张。唔使讲咩，本地个案无论清到零定清唔到零，社交距离措施都是链到有咁实得咁实。本报温提咗 N 次，在粤港澳通关无期之下，各行各业吊紧盐水，应该放宽食肆每台人数限制，俾业界松绑透气。不是嚇你，餐飲服務業失業率高達雙位數，冇計嘅喎。港官要食肆行 A B C D 制，絕大部分食肆只能維持 B 類營運模式，堂食營業至晚上十點。但香港除了民以食為天，更加出名是個不夜城。疫情之前，宵夜飲茶、宵夜打邊爐不知煩幾，依家全部冚期，食肆租就交租。做生意的時間就勁縮，咁難為皮之下，就梗係向員工開刀啦。唔係減人工，就係一個員工做兩個員工的工作。點解飲食業員工失業率高企，讀書年年考第一嘅，唔係咁簡單的原因都唔明啊？但港官就睬你有味，唔去幫一把，反而踩多腳。強制 B 類食肆員工由每14日檢測一次，收緊為每7日一次，即是飲食業員工單是為檢測每個月要額外洗成千銀，等於變相減人工。有人說那去打針咯，問題是打完針 So what? It doesn't mean anything。 社交距離措施照樣不鬆，食肆照樣雜炮食谷種。最妙的是港官之前玩晚上六点打后禁堂食，年初七起放宽到十点。咁多个月以嚟，食肆爆过几多千百单中疫个案啦？请问唔好忘记食嘢要除口罩，理论上是最容易中疫嘅时刻，都冇大爆特爆啊！港官唔去管荷里活影星，但就对香港做飲食嗰班严加管束，是爱啊，定是独特的政治触觉啊？好了，大家对于今集节目内容有咩睇法？是 like 搞错啊，定食花生呢？投票话俾我哋知啊！多谢收睇。